哇，昨天这个风到底有多大呀？我刚才进来的时候，这片竹林里面好多竹子都被吹倒了，还有树也被吹倒了。还好我昨天跑得快啊，兄弟们！昨天我一走啊，就听说开平这边起了一场妖风啊，直接那个市区里面的树啊都连根拔起了。哇，你看这边的竹子，好多都吹得横七竖八了。哎，赶紧看一下我的装备。哦，它的那个杆子到处都吹得倒了。哦，我的杆子吹到水里面去了。这个方向还好，因为它那个北风是往这边吹过来的，可以避，这边可以避风。哦，哎，涨水了，看到没有？涨了应该有20多公分的水深。今天钓鱼应该还蛮好钓的。先把饵料开了，今天这个温度降下来了，然后这个距离的话直接加一盖，有可能会遇到大碗季。昨天那么大的风，那家伙估计没过来拿鱼哦，应该是没有拿走。待会儿我看一下，没有，鱼还在，10几条那个土鲢昨天钓了。今天我们就不打窝了，然后那个9米混饵料，给它抽2坨下去。这个窝要做出来一点，昨天那里面那个位置有那个竹子在那里。哇，今天确实是涨了蛮多水啊，应该涨了个20多，接近30公分。再来1坨就行了，抽2坨，不用抽太多。开镐，线组的话还是用的昨天那个 1.5 的主线，0.8 的脚线，然后4号的袖钩，浮漂吃铅 1.9 克，调的3目。杆子的话3米6的光威龙破斩 6H 超硬杆。哎，我这个位置感觉现在要搬了啊，好像这个水涨得有点快呀。